香港有句俗话叫“咸丰年代的事，不提也罢，只待陈年往事”。中国近代史的划分，一般以咸丰帝他爹道光帝在位时的第一次鸦片战争为开端。香港岛被划为殖民地，也是始于此次战败后签订的《南京条约》。到了咸丰帝在位时 ,1850 年至1861年，内忧外患迅速加剧，内有洪秀全领导的太平天国起义，外有英法联军侵华，第二次鸦片战争爆发，清政府被迫与英、法、俄等国签订一系列不平等条约。所以咸丰年间不堪回首的耻辱历史，带给晚清时人的冲击力远远大于第一次鸦片战争。更戏剧性的转变发生在咸丰帝爱新觉罗奕烛本人身上。咸丰十一年 ,1861 年7月 ,31 岁的奕烛崩于热河行宫及承德避暑山庄，成为清朝乃至中国历史上最后一个掌握实权的皇帝，也是清朝最后一个留下子嗣的皇帝。他的骤然离世，让清朝最后半个世纪走向更加波谲云诡的变局。有学者认为，咸丰十年 ,1860 年是清朝立国以来危机空前严峻的一年。这一年在南方围攻天津的清军将南大营溃败，太平军气势正盛，清朝只能依赖湘军、淮军等地方军队来平定太平天国。统领湘军的曾国藩却与咸丰出现了战略分歧，咸丰希望曾国藩放弃围攻安庆，率军东下救援江南大营，曾国藩则认为要从长江中游着手，君臣二人一时貌合神离。同年在北方，英法联军卷土重来，侵略者登陆北唐，兵临北京城下。在此两年前，英法联军进犯天津，逼迫清政府签订了《天津条约》，之后双方要交换批准文件，也就是换约，英法两国坚持要到北京，咸丰却想阻止外邦使者进京，冲突一时难以化解，且愈演愈烈，原本暂时中断的第二次鸦片战争重燃战火，就连京师都要丢了。面对英法联军步步紧逼，大臣森格林沁给咸丰皇帝上了一道密折，请他以木兰秋显的名义离京避难，赶紧溜了。清朝皇室有秋季围猎的盛事，所谓木兰即满于补路的意思。森格林沁是蒙古族的亲王，因其四母是咸丰的姑姑，名义上算是咸丰的表哥。咸丰帝没拿老表当外人，拿着这个密折跟王公大臣商议，说朕该外出打猎还是出城迎敌呢？众臣认为这两个方案都不靠谱，您应该坐镇北京，指挥大清将士与英法二贼决战。话说完没多久，前方传来战报，北京城外的防线已经瓦解。八月初八，北京失守前夕，咸丰以木兰秋显为名，从圆明园后门出城逃往热河行宫，同时命人对英法联军竖立白旗以求停战。这是清朝皇帝从未有过的屈辱。咸丰离京前，大臣潘祖荫直言相劝，国君死社稷，尚欲何往。咸丰乘船离京的渡口叫安乐渡，每逢皇帝御舟在此启程，太监宫女婢一生皆一声呼喊安乐渡，其声悠扬不绝，直到船到对岸才停下来。清拜类钞记载，咸丰带着嫔妃皇子与近臣从圆明园离京，当天咸丰的儿子载淳跟着太监宫女一声声地喊着安乐渡，年仅五岁的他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变故。咸丰一把抱住儿子，潸然泪下说，今日无父有事矣。此时咸丰帝的生命已经进入最后一年倒计时，国家重重危机带来的忧虑可能是咸丰在一年内身体垮掉的原因之一。
逃离北京之前，咸丰不是一个愿意摆烂的皇帝，而是一个时间管理大师。关于咸丰勤于政事的记载，晚清大臣张吉新曾在给曾国藩幕僚的信中写道：反军机大政，有急报，虽深夜，必令内监就榻前跪读。其大者，即秉烛披衣而起，欲榻之内列小几衣，上设笔砚文具，率凭几批答，或朱笔宣召大臣，无不立时失措，无片刻延缓者。其寻常小事，气候即将原辙至机，黎明临御时，宣复军机。北京失守前夕，咸丰启用已复咸五年的六弟恭亲王奕欣，命他与英、法两国议和。奕欣后来被称为鬼子六，以建立总理各国事务衙门、专理外交事务以及倡办洋务运动著称。奕欣临危受命，起初想以之前被僧格林沁俘虏的英国使者巴夏里为筹码，换取英、法两国退兵，但是与之谈判的英使额尔金、法使葛罗态度十分强硬，奕欣只好亮出底牌，声称所有在天津议定合约，自必一一接准，本绝必不失信。四贵大臣到京日，选择严肃处所，设立香案，由本爵代接贵国国书，置之案上，以昭礼敬。此时咸丰已到热河，他对奕欣的处理办法十分满意，唯一强调的就是不准出现皇帝亲递国书的场面，这点面子他还是要的。1860年10月，清政府全权议和大臣奕欣分别与英使额尔金、法使葛罗交换了天津条约批准书，并签订了续增条约及北京条约。中英、中法北京条约的主要内容包括割让九龙给英国，对英、对法的赔偿款都曾至800万两，开放天津为通商口岸，准许华工出国，归还此前没收的天主教遗产。之前英法联军攻入北京时，奕欣曾请俄国人出面调停，尽管俄国人本就是煽风点火的帮凶，但事后还是以调停者的身份向清廷邀功，于是清政府只好与俄国使者伊格纳切夫签订了中俄北京条约。伊格奈切夫在条约中提出了15条内容，比英、法两国的还多，真是让奕欣看了想切腹。中俄北京条约的核心内容包括迫使清政府承认之前签订的爱魂条约及原先规定为中俄共管的乌苏里江以东至海之地，包括库页岛以及海参崴在内的约40万平方公里地割让给俄国，规定中俄西段疆界、顺山岭、大河支流及中国常驻卡伦等处为界，又使中国损失了44万平方公里的领土。自第一次鸦片战争以来，过去了整整20年的时间，但中国近代化的进程依然缓慢，落后就要挨打。第二次鸦片战争最终又一次以血的教训告终。北京签订了一系列不平等条约后，咸丰帝迟迟不愿意从热河回銮。次年春节，他本来下旨过了正月就回京，但没过一天就变卦了。过了两个月，他又宣布要去祭拜清东陵，但也没有成行。在生命的最后一年，咸丰放下了政务，将国事交给了大臣们。咸丰身边有心腹大臣肃顺给他出主意，在京有六弟奕欣处理洋人的麻烦事，在南方有曾国藩带兵讨伐太平军，表哥僧格林沁也被任命为钦差大臣，去镇压鲁、豫、皖一带的捻军。在热河行宫，咸丰帝体型消瘦，咳中带血，却不顾身体，拼了命的饮酒，经常喝到酩酊大醉，甚至借此发泄情绪，每次喝醉必怒骂太监、宫女，连宠妃也不能幸免。
他自称且乐道人，将这四个字写成条幅，命太监挂于寝宫之内。一旁的皇后钮祜禄氏及日后的慈安太后反复劝阻，才没让这条幅挂出来，暴露咸丰此时自暴自弃的心境。有一种至今无法求证的说法，此时的咸丰帝因感到无力回天，有自求速死的嫌疑。咸丰纪年，天下糜烂，积于不可收拾，故文宗以醇酒妇人自戕。纵情声色的坏习惯，有可能早已掏空了咸丰的身体。野史记载，咸丰对裹小脚的汉人女子有变态般的痴迷。据说，咸丰曾宠爱一个山西籍的曹姓寡妇，最爱她那对三寸金莲。这位曹寡妇不仅色颇疏丽，而且一双小鞋以菜玉为底，衬以香榭，让咸丰帝欲罢不能。他特别宠爱四个汉人美女，分别赐名牡丹春、海棠春、杏花春、武陵春，号称四春。还有人专门从江浙一带购来一批妙龄美女，向咸丰帝献媚。这些女子都是咸丰自己找的编外人员，照规矩无法进宫。咸丰想到一个办法，将他们以打更民妇的名义送入圆明园。平时咸丰在圆明园驻跸，他们白天休息，晚上穿上更夫的衣服去皇帝寝宫打更。所以咸丰拖延阴极以养，多延圆居十日，是为了禁女色。色字头上一把刀，性生活无所节制，势必有害健康。到了热河后，少了宫中规矩的节制，咸丰帝也就更难以克制。有意思的是，当时的人认为，咸丰帝的宠妃那拉氏及日后的慈禧太后之所以备受宠爱，也与她会唱南曲、爱穿南衣有关。那拉氏祖先居于叶赫，故又称叶赫那拉氏，为满洲镶蓝旗人。17岁时参加选秀女入宫，因姿色出众，封为兰贵人。后来那拉氏一路晋升，在皇长子载淳后封为懿贵妃。很多野史宣称，那拉氏对咸丰的性吸引力来自于他与其他旗人截然不同的南方韵味，但由于那拉氏并未去过南方，所以可信度不高。也有一个说法，是那拉氏家中有个南方来的保姆，教他从小学会南方汉人的词曲和妆容。那拉氏入宫后，闲着没事干就唱曲，余音袅袅，动人心弦，一下子吸引了咸丰。一说，咸丰帝将那拉氏列为天地一家春，对他的喜爱远远超过了圆明园的四春。那拉氏讨皇帝欢心的不仅仅是唱歌，还有文采。咸丰在位时，清朝正面临前所未有的危机，他每天都要面对堆积如山的奏折。此时后妃中文化水平较高的那拉氏经常助咸丰一臂之力。那拉氏学过汉文化，能读经史著作，会写字，于是在旁侍候咸丰批折子，听他倒苦水。后妃本来不得干政，但那拉氏从旁协助，耳濡目染，政治野心也与日俱增。这一说法也有佐证。同治年间，慈禧垂帘听政，常对送上来的奏折用划痕、折角等方式进行批阅，这是皇帝的惯用手法，只有亲眼见过皇帝批奏折的人才知道。咸丰至死也不知道眼前这位美人会在将来掀起怎样的风浪，内心的忧伤和身体的纵欲也许会危害咸丰帝的健康，但真正带走他生命的是疾病。咸丰11年1861年2月下旬，咸丰帝再度放弃了回京的打算。他在给七弟奕轩的奏折上做朱笔批示，不易旬日以来，气体稍觉可知，唯咳嗽不止，红痰屡见，非静射断难奏效。意思是由于身体原因，咸丰无法颠沛劳顿，只能静养，所以一再推迟回銮。从史料中描述的病情来看，咸丰得的病应该是肺痨，也就是肺结核。
在抗生素等有效药物发明之前，这是不治之症。当时传言鹿血能治此病，工人还在热河养了一群鹿，让咸丰帝每日饮鹿血疗养，但咸丰帝喝了鹿血，病情没好转，反而病到咳血。此外，咸丰一向不注重肺部健康，而且有吸食鸦片的恶习。清人笔记记载，咸丰帝是个瘾君子，爱嗑药，还把鸦片叫做益寿如意膏，又称为紫霞膏，即月寇事疾，消干焦劳，恒以此自遣。咸丰更深，英法联军入京，文宗受热河，有岌岌固颈之势，更沈溺于世。太平军北伐，咸丰帝靠吸鸦片来缓解压力，英法联军侵华，咸丰帝从北京出逃，担惊受怕，接着吸鸦片。对肺结核病人而言，吸烟喝酒是大忌。如此一来，咸丰的身体每况愈下。在热河行宫过完六月初九的生日后，咸丰帝一连躺了十几天，病情堪忧。到了咸丰十一年七月十六日，咸丰帝食欲大振，中午点了羊肉片白菜、快牛肚、炒豆腐、羊肉丝炒豆芽等好几道菜，但这更像是回光返照。吃完这顿饭后，咸丰帝很快就陷入晕厥，到了夜晚苏醒后，赶紧宣召肃顺、载垣等御前大臣入内，吊着一口气宣布后事，立六岁的皇长子载淳为皇太子，任命载垣、端华、景寿、肃顺、沐荫、匡源、杜汉、焦右营八位大臣为赞襄政务王大臣，尽心辅弼，赞襄一切政务。太子的两个妈皇后钮祜禄氏和载淳生母懿贵妃那拉氏共同辅政，他们手头有一枚印章，故命八大臣索你的诏书，得有这个印章才能算数。七月十七日凌晨，三十一岁的咸丰帝病逝于热河行宫。当时御膳房还给他准备了早点冰糖燕窝，但咸丰永远等不到这道菜了。咸丰死后，皇太子载淳继位，改年号为祺祥。然而之后的政治形势并没有照着咸丰生前安排好的剧本上演。自从咸丰逃出北京后，清政府的中央官僚已经一分为二，一派以肃顺为首，在热河行宫随侍左右，就连咸丰喝杯奶茶，肃顺还要在一旁帮他捧茶碗。另一派以恭亲王奕欣为首，在北京帮咸丰收拾烂摊子。当咸丰帝的灵柩返回北京后，东西两宫太后与奕欣、奕轩等联合发动辛酉政变，夺取大权，废黜顾命八大臣，肃顺被斩，载垣、端华赐令自尽，沐荫、匡源、杜汉、焦右营、景寿革职。此前由顾命八大臣拟定的祺祥年号也被废，新的年号改为同治。十月，年仅六岁的同治帝在太和殿的登基大典上接受百官朝贺。此后两宫太后开启了垂帘听政的模式，尤其是慈禧太后奈拉氏终于从幕后走向台前，执掌朝政，成为此后近半个世纪中帝国真正意义上的统治者。紫禁城里再无手握实权的皇帝，咸丰帝的离世悄然终结了一个时代。